老板娘，过来那个猪腰子。送给你了。谢谢老板娘。哇，我哥太厉害了嘛，我上了社死。哥，你要子嘛就找嘞，求求你教教我啷个变得和你一样优秀嘛。既然他有个兄弟，我就把我的秘籍传授给你。原来如此，我马上去做俯卧撑。要开心就高兴了。真香。你不要，我说就下去了。